寿险保障应该符合双十原则，保障等于年收入的十倍，而保费约等于年收入的十分之一。根据统计，国人投保率高达 230%， 但是寿险保障却严重不足。国泰投资型保险能够满足您的保障需求，还精选投资标的，让您轻松投资。年收入55万，需要550万的寿险保障。国泰的投资型保险每月只需4000元，就可获得最高600万的寿险保障。随着年龄和家庭责任的不同，保障比例还可以依需求调整。投资部位还可灵活运用。国泰投资型保险，让您安心守护幸福，轻松投资未来。